所有事。上一堂课有没有疑问呢？啊，我们这个研究所的这个基础发展的以外啊，这个来看第二节。三法印的实践性，实践性就是应用。有当天天我都运用，我都运用在这个日常的生活，佛法还是佛法，烦恼来了依然起烦恼啊。所以三法印，是咱对这个佛法听完以后，咱有法度应用啊。这个参情哦，咱在做菩萨，咱伫走法就做清楚，有糖啊，有盐啊，有菜啊，做这物件，你来我都应用，就可以注意到哦，对吧？你要运用嘛，你遐应用的时阵，境界难不倒你啊，难不倒你啊。但是假说一旦咱功夫佛法的理解无清楚，你照开的，你照开的，袂晓就是袂晓的，这不知如何所处。所以佛法三法印，咱咧讲无常、苦、空，讲到一切法无我，讲到无主性。谈同一件事情，为什么要用这么多不同的表达方式？就是它的运用不同嘛，运用不同，相对的，这个运用的方法不一样，众生的执着就是不一样嘛。我接下来就来一说，好，大家看怎么样的来实践三法印。好，来看，佛说三法印是非常善巧的哦，是很善巧的，其人点空空啊，硬邦邦的哦，很善巧。同一个命题做两方面解说，同一个命题做两方面解说，既是事物的实相真相，普遍的理性，也是实践的过程。三法印，三法印的深意相同。讲三法印虽然讲这三条，实际上伊从起尾呢，拢是共一件代志。所以他们深意相同。这三者的深意本是同样的，每一法印能显正觉的内容。也就是每一法印呢，能离职正真这个有介重要。每一法印离离职正真，破邪显正，赶快！离职正真，破邪显正。咱对一件代志执着，在咱无明了、无清楚的时阵，可能会胡思乱想很多。那最后该做的方法就是什么？你亲眼所证。就不遇到了。在韩国
有这么一位禅师哈，他坐下也走他得住讲这个。有一日，这位禅师呢，他从外面抱了一个女孩子回来，这女孩子长得又漂亮。跑走来呢，这老人家就把他抱到他房间去了。哇，这一步以后，遐地主看着他这声，我看着伊也就生一个囝吼。短数分钟吼，满城风雨，讲老和尚抱一个年轻女孩子入房间哦，就开始摇啊，一定是安怎，一定是安怎，开始讲到规个，啊，大家就钱伫楼的先门口底下讲，你看，就类似这样啊。老人较当然做成这个地主吼，都喺咧变规变过来，绝对清楚。伊就等下因的时机较奇少啊。这老人家坚持伊该做的代志。那么，伊地主就伫这个门口吼，推挤，伊塞来塞去，塞到整个门塞开就里面，然后就看见老人家慈悲的在为一个麻风病患吸脓血。过去以后无才能进家户，拄着麻风病患呢，人讲太过病啊，大概是会惊、会想、会多疼。这位老禅师啊，咱迄个女孩子啊，生染麻风病，无人要医的病，那个生了啊，补人。老人家用伊的嘴吸伊的乌来血。迄一部，伊地主看到，但嘛是大咧出个血，需要再解释了吗？离职显真，你看到啊，我又起厝咧想啊，你当时所想的，你所听的是一切，主人得安你自然要放下啦。对于迄个吼。不知那个不清楚的人啊，脑袋瓜不清楚的人啊，才会在造业，不是？所以说离职显真啊，就是讲你假如对佛法清楚了，你看到世间一切现象的变化，你就参像咱拄仔讲迄个讲嘛，你只是同样的一个境界而已哦。你所看一切本来就是安那。真的就是安那。我记得大安法师讲过的一个公案哦，蛮有趣的，大家有听过有印象？这小沙弥刚刚就看到老和尚哦，啊，就一天呢摕这个蛋糕入去房间，其他人就爱食蛋糕，小沙弥爱食蛋糕，啊，偏偏老和尚啊就为这小沙弥头前甲挨开，无因食，啊，摕入房间家己食。小三们就是讲啥物饲我啦，讲啥物偌修行啦，好食就家己去食啦，安怎啦，当作阮遮是安怎，哦，代志拢阮做啦，好工家己食啦。对老人家就有所困惑，老人家听着看心肝啦，伊本就无要甲伊。有一日，这老人家就出来，伊小三讲。你们头前老师咧守个蛋糕，小三面就撞了一条板，蛋糕底下好贴啊足水的，蛋糕贴啊卡的啊，拍开，老师无伫个咱食，哇，这个拍开是只生妖气。你当你看了心跳这些事，你拄则对老师所想的一切，你还会再执着了吗？
讲啥物？哎哟，伊拢好康家己食，啥物食死鸟去？你智慧清楚了，你自然要放下。三法印的应用就是这样啊。咱对世界看袂清楚，咱就会做这一种。所以然后呢，你老和尚，伊个蛋糕咱害来害去，你敢会讲伊叫蛋糕家己摕去食？原来是迄死鸟子伊甲捡倒来，捡倒来当然因为伊处理方法，安怎处理我毋知，伊咧讲还是打还是讲爱问伊。这情况来做检测讲，他这样说，来告诉我们是不是常常因为执着观念偏差了？啊，一定是安尼，啊，师傅就较疼小对一个，啊，师傅就对一个较好啦，啊，就安怎？是这样的吗？法不无情，藏尽方生。一切法因缘和合而生，不是独立存在的。三法印也是在告诉我们这个。可是往往咱拢听起哦，咱自己的认识、认为，我们自己在骗自己，咱不是用别人骗的。那时常拢家己骗家己，啊，一定是安尼啦，啊，我看是安怎？你三法印怎么应用的？这个课题哦，听起来是比较严肃的哈。啊，佛法本来就这样，你三法印怎么应用的？三两句的道理颠倒，三两种的现象，道理起烦恼，那你还不知道什么叫无常法哎？明明安排好的事情，怎么会这样？无常，无常，是谁在无常？是你无常还是我无常？法本来如此，因无我。随顺因缘而成就。好，我们来看怎么应用三法印的深意。这三法印的深意本是同样的，每一法印都要显能开显正觉的内容，都能够离知正真。怎么样离知正真呢？一无常，咱看到世间一切无常的现象，我们误入无愿解脱。无愿叫无作解脱，无愿又叫无作。什么样的无愿解脱呢？一无常误入无愿解脱，这句话很重要啊。一，那多少办法？法不孤起，藏尽方生。藏尽藏就是一，无常一无常。一无常这个事件的变化，了解到哪？误入，误入就是正误，正入，无愿解脱。无愿就叫做无作，无愿解脱，或者叫无作解脱。那看到世间的一切现象，它本来就不会障碍到我们的啦。无论你安怎变化，这个无常的变化现象，只是要你清楚。不管我动不动它，它一直在变化。不管你接不接受我是无常，你也在变化。上一秒钟就不见了，下一秒钟抓不到。现在的我要点下去也不照，无作。不管你接不接受，就是这样。上一秒钟，金光经讲啊，过去心不可定，未来心不可定，现在心连现在心也不可得了。现在心在哪里？这一秒钟一点，这一秒钟就过了。点下去，
过了，已成过去，未来会到。你安住在哪里？说因无常误入，因无常误入无冤，有无助啊！原来啊，一切法不可得啊！你免去想要孝顺，伫这个世间你一直要得到啥啦？无怨啊！伊看咱较粗鲁说出来讲，免去孝顺，讲世间对一样物件是你研究的啦。就是这样无怨，一无常误入无怨解脱。我这几天看到一个笑话，也算一个笑，也是一个真实的现象。有一个司机，替一个头家开车，开几啊十年，这个头家存200亿，往生了这200亿，互伊某继承。继承无偌久，伊即个某，伊叫即个司机。司机当时吼，伊讲出一句，讲当时讲，我安尼一直安尼拢替头家咧拍拼趁钱。伊真个感觉着讲，伊替啥咧拍拼趁钱？有意思无？头家趁200亿，家己捌开着。这个司机是安尼负责开车，载去拍拼事业。迄头家毋知影伊遐早过身，过身了后，钱是因某继承，因某甲继承财产了后，佮叫迄个司机。迄个司機自然而然就會教即個某來共享着迄200個，所以當時是講我攏替別人拍拼。他用佛法去解釋了這麼一句話，那一切都無常啊。頭家咱想的迄200個是啥？一定就是伊個嗎？人一定愛到迄個時陣。即清楚嘛，我相信大家都介清楚，世间无一样物件是咱应去为应换，所以能借假修真，就是借此因缘而成就一切善法，步入无相解脱。一无常，步入无相解脱。好，再来第二个，一无我。步入空解脱，空解脱门，这3解脱门啊！一无我，世间无一项物件是我研究，我都做主的呢。就连是头家，他也做不了主什么呢？色身时间，千金万两啊，买给就早知啊。有钱当然好办事啊。是世间化的某一部分，但在出世间化当中，千金万两，你袂着咱永远注视在世间。所以一无我而悟入空解脱门，空是平等，平等，空就是一个平等相。所以主要里呢，我们会学习到柔和，咱学习的柔软。有一个故事，有一个笑话啦，讲安尼对啦。这老爸呢，甲囝讲啊，讲你啊。爸爸妈妈啊，遮辛苦咧饲你啊，你爱知影通感恩啊，类似这样。这个囝吼，就甲爸爸讲，是你爱感恩我才对。爸爸讲，啊，袂真是安怎？若无我，你通做老爸。听起来很荒诞嘛，就告诉了我们平等，平等在哪里？当然，这是一个就世间道德上来讲是很错误的哈。
这不可是互咱的思维，有时候我们的思维是这个方向，稍微要转一下弯。今天谁在成就谁啊？谁在成就谁？说因缘同时具，因缘是什么？合而生。先父老爸还是先父囝？先有爸爸还是先有儿子？无我就从这种思维啊。咱的世间的人生，爸爸上大嘛，爸爸较大，囡仔较细啊。但就法的成立来谈，父子怎么成立？先有父亲才有儿子吗？还是先有儿子才有父亲？听有无？啊？这节先来。我们刚才不能答应哦。父子啊，父依子而称父，子依父而称子，相对待合而生，无我。所以一无我而无入空，平等。平等不是一个世间的齐头式的平等。原来你也无自性，我也无自性，一切法皆无自性，空即空。我们可以透过借用师父的因缘而成就道业，师父也可以借用弟子的因缘而成就道业。以前有一位老和尚。法师有来宾来时阵，伊徒弟教伊的时候，你泡茶，去灶骹摕菜。有的来宾就讲，啊，当真正是医师啊，医师就可以啊，对吧？伊就去问咧，长老对嘛？迄个是你的徒弟还是你的师父？当然我徒弟，徒弟哪会教你咧烘茶？拄啊好啊，我只不过是烘茶呢。伊做的代志，伊爱去兄弟，爱去买地，爱去采价，伊爱去拿钱。咱看起来介绍讲介无公平，咱是属咧咧烘茶，咧添茶，啊，并无看到会空过，上做较济。然后去灶骹摕菜，我至于去摕菜来请逐个吃。先着爱去煮菜，伊爱去菜市啊采买，伊着爱去烦恼做这代志，看袂到咧。一件事情的成就，你的思维角度从哪里来？一无我哦，一无我就是咱在思维一件代志，依照着这个经历去思维，你就能够依此法正入平等，你会感恩。你看世尊成就了，他非常感恩。你讲《法华经》。毋是我正甲讲法，过去无量劫以来，过去佛嘛说法华经，五经以后说法华经，未来佛龙华三位依然说法华经。你会去发现到那种法的平等下哦，很伟大的。所以一无我，你就没有觉得有什么好骄傲的。你今天的成就是众缘和合的成就。那你今天为什么会失败？也因为你有失败的条件，不是谁给你的，你的执取让你失败，你的执着，你的观念让你失败。一无我哦，这一段话很重要的。一无我而悟入空解脱门，所以你就不会觉得。啊，这世界你不要瞧不起谁啊！人来到这个世间，高矮胖瘦，福报、富贵、贫穷不一，可是我们有一个共同点，虽然高矮胖瘦、庄严不庄严，没什么，
但我们有一个共同点，无自性平等。谈到这里啊，讲一个很实在的一个例子。有一天，一在咧谈佛学院，咱讲呢，看着法师啦，法师生得真庄严，吼，就是讲讲，有没有一天我拄着一个老和尚，看到一个比丘尼，咧做环保咧，垃圾分咧撒粪扫要去垃圾场啊，去做垃圾分。这个长老呢讲，哇，法师啊，你那生甲遮水，我搁看甲足大声，你调过来。嘿，伊在说，主啊，你那会使来讲，爱讲庄严。哦，迄个老师是讲，啊，不过我看你著较水尔咧，你只长得水，还不够庄严。讲你真慢讲话呢，你出家遐久啊？无人甲你教吗？你毋知讲看到法师若生了好看，爱讲庄严，讲我较看你就是水，就不承认他庄严。哎，开始人讲红仔头袂歹看就对了。你知道法师故意要破他的哦，他是他的师傅，他的老师的，不是他的老师。就他想啊，毋对，奇怪。师傅出家表较久，下来表较歹，迄条有原因的啊。伊倒本册倒转来，迄师傅伫咧等伊，啊，阮两个做伙，阮两个去散步倒来。老师，你刚刚这样子一定有你的用意哦。为什么？师傅对我回答讲，我拄仔甲你讲啥？你讲我生了较水，无你真生了较庄严。他马上换了一个话题。不啊，我讲你真生了较庄严，因为他观念转了。那么，这位比丘尼就问这位长老，为什么？刚刚说水，现在说庄严，师傅就跟他说：“好，我跟你讲吧，你刚刚推车，在做工作出坡路，你有那种心不甘情不愿。你虽然纵有出家心，不够庄严，所以哈，讲到这样。”心不甘情不愿，纵然在做事，不够庄严。你这是道好了，回头回来，你想通了，其中比你为高，你开心了，你欢喜做了。那师傅就跟他讲：“你现在是庄，为什么？一念之间，你有没有发现？”你自己谈的人讲你水，你就会恶。那时候你的傲慢让你不庄严，你现在的低调柔和让你庄严。庄严与否，皆在无我之间。庄严不庄严，不是咱外表所看的庄严，好看歹看。所以说。智慧之庄严，空平等相，空解脱，智慧庄严。好，再来。一涅盘极境，而误入无相解脱门。涅盘极境，无相，它这种大极境状态。就像虚空，就像虚空一样。你看台湾的虚空跟美国的虚空有没有一样？不敢啊，那不敢，不是虚空嘛，无相、无差别。只要你能证悟了，那个涅盘极境你清楚明了了，你看一切众生的决定。所以你怎么看待众生？你怎么看待一切的事物？你先怎么看待你自己？
所以印光大师迄句话讲得真好，看一切人都是菩萨，唯有一个只是凡夫，他是菩萨，所以他看一切人是菩萨。在一个佛的心中看一切弟子都将成佛，这种地位，这种伟大无相。所以过去佛、现在佛、未来佛，佛道同，智慧平等，无相。咱就要他们啊，是玉皇大帝较大，还是释迦牟尼佛较大？无大细啊。有人讲阿弥陀佛较大，啊是释迦牟尼佛较大。我们一听就知道这个对佛教佛法的认知还很浅薄，可能还没入。这种说啊，不到对就较大。佛是智慧度众生啊，不是分大细汉啊，涅槃极尽，无相解脱。有人说啊，那个东方琉璃佛药师如来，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对几尊较大？佛教不是谈大这一尊，应众生根器，有些要求现世乐的，就修这个琉璃法，这个药师法门；有些要修来世乐的，就修我们西方的这个所谓的弥陀世界。到最后都要回归到我们的究竟解脱释迦牟尼佛这个一真法界究竟实相，回归。它的道理呀，这样的道理。涅槃极尽，依涅槃极尽，悟入无相解脱。你不管在极乐世界成佛，你在这个琉璃世界成佛，你不管在哪里成佛，你都是会为度众生而成佛，你不是为自己而成佛。涅槃极尽，无相解脱。啊，这个道理啊。好，再来。声闻道，声闻道，它的修行次第，依有情的根性不同而说了三法印。说上面的词或比，或说二印，或说三印。如完备的三法印呢？以一声闻常道说的修行次第过程呢，也就是所谓的观无常，由无常呢而观无我，由无我呢而得一满，这是次第的。你比较伟大的方式是观无常，然后无我，然后进入解脱。你要为人来经济来看，你可以直接观无我。所以从观无常，从无常相，所以你看修白骨观、求想观，都是观无常。修白骨观，不是要你惊呀，不是惊，哎呦白骨好恐怖哦！你想到尾是你去真惊到啊？你修白骨观修到最后是为什么看到白骨？原来我只色身到最后还是这样，没有一个人逃得过，没有一个人有特权，那叫白骨观成就。你就说，我看到你也白骨，我看到你也白骨，所有人都是白骨，啊你行到对你们拢真惊。我看那个白骨，然后看那个白骨，我看那个白骨，你也白骨，我也白骨，我走到那里都是白骨，那就这样啊，他们的恐吓啊。不是他看到一切嘛，他确实看到，马上清楚，我不眷恋的。无论你长得怎么样，无论你富贵贫穷，无论你美丑，一样，所以他就不动摇了，他就不动摇，无常，他无我，每一个法皆藏尽而生，无一法独立存在。解脱，观无常。
那我们现在在谈是有把它切割线，其实它是同一件事情。我在这个身上，我在我的身上看到了无常白骨，那我很执着我啊，我做记者哇，每一个人都很执着，我很执着我，可是我到最后我去关照我从头到脚全身上下关照之后，到最后是个白骨。我所执着的，我到最后是什么都留不住。我想看我的皮肤光滑，到尾嘛是白骨，到最后是一堆白骨。白骨过后，未来迄未来是咱今的地府去啊！我所喜欢、所眷恋的，到最后留不住无常。那无常之后，再看到了无我到哪里去？我也这样，所有一切也都一样。难道你不会被绑住了？解脱，那正向解脱。而不是失去希望的解脱。有人说佛教很消极，佛教更积极。佛教怎么样更积极？我来看到世间不可如初啊，接触假体，光去做有意义的代志啊，有啥好计较？其实会让咱加做一件代志，加做一件善事，你就在成佛的菩提道上加一分的注意。做人无爱做。时间到，干不去做。一般来讲啊，我甲伊做的，也是做无人会嫌的，我才要来做，迄拢袂成本啦。就是这样嘞。做人无爱做的代志，那么无人咧做，做人无爱做的代志是菩萨咧做的。菩萨拢做人不爱做的代志，咱绝对不是啥久古讲的行菩萨道理，那个艰困的，我们要去成就的，就是学菩萨道。经常不爱记，身边经常不爱记。不是打压的问题，不是考验的问题，不起贪嗔痴，才是真正的大悟。不起贪嗔痴，不起贪嗔痴，自然不着眼不着力，人所不能忍，不起贪嗔痴。修得赞叹，不起贪；修得诽谤，被诽谤，不起嗔。碰到境界不愚痴，是名真修行。经常佛陀记门就是不起贪嗔痴的，谁不起贪嗔痴的？阿罗汉就不起贪嗔痴了啊，何况要成佛，更不应该起贪嗔痴。那这个是这样的一个修行方式，次第而修，观无常，依无常；观无我，依无我观。入涅槃寂静。好，再来。三法印的修行哈，再来如行无常，即厌离世间的苦而求出离。苦，我这把这原来到最后是个白骨，愿求出离。出离不是我赶快舍掉它，我不要它。处理是我不眷恋它，但是我可以借用它做一切善法功能，那叫威德力。就求出离啊，求出离是我去成就可以解脱的条件因缘，而不是厌离它、舍弃它。所以佛在下面咱的这个概念当中有一个叫不自杀，自杀也犯重罪啊，因为都是阿罗汉，他们关白骨关到就成就了。你白骨我有白骨，那你杀我，我杀你，就自杀了。我就说是只犯重罪，自杀犯重罪，极重罪。纵然你是阿罗汉，你也不能自己这样自我了断。为什么？
所说的，要求出离。求出离是要去成就可以解脱的条件，而不是要你去厌恶它，所以我去破坏它。不是，它叫做以功得利啊，以威得利啊，超出三代。哦，以功得利超出三界。好，再来。好，能厌患世间的苦，即能通达无我所，即离一切的爱欲。厌离了，那就无我啊，我都不可得了，那我所的一切东西，我在执着什么？不可爱，不可爱，我是放下它，放下它叫做我不眷恋它啊。不会依我所喜欢的东西而起无明啊，然后就离一切的爱欲、贪婪、贪欲，离欲就是离一切烦恼。你会因喜欢而痛苦哎，所以离欲就是离一切的烦恼，这就是讲得很清楚很白，离欲就离一切烦恼。离一切的烦恼，所以能得到涅槃解脱。离欲无欲则刚，人道无求，品质高啊。这句话就是在形容一个修行者那高风亮节、两袖清风的那种境界。无欲则刚，人道无求，品质高。离欲，离一切烦恼，无所求哪有烦恼？无所求就没烦恼。好，无所就没烦恼。好，再来啊、我们把这一个小节部把它讲完啊。可见的啊，三法印的教说是将诸法的真相和修行的历程呢，主观和客观的事实和价值，一切都综合而统一，这就是佛陀唯一的希望，唯一的稀有的教法。把成唯一稀有的教法，把事实跟价值能够综合统一，把这个法的真相和修行的历程可以怎么样应用得来？所以佛法所说的佛法，它绝对不是一门学问，它是可以被应用的。佛法之所以为佛法，是可以被应用之学。佛法为应用之学。好，你给他写作应用。佛法可以被应用哦，观无常无我，能够得到的涅槃，它绝对不是一门学问概念而已，是可以被应用，所以才做事实啊，法的事实跟它的价值是可以被结合的。你看，跟这么多人可以用功修行解脱啊。好，再来，龙树菩萨呢，他在《大智度论》里有这么说哦。无常为空门，空为无生门，这也是合于三法印的的次第。无生门，无生门当然叫无生智，阿罗汉叫净智，净智就阿罗汉，那菩萨叫无生智。他所说的空就是无我，无生就是涅槃，不生。龙树菩萨在中论里面有谈到，一切法不自生，不他生，不共生，不无因生，是故知无生。一切法不生，那一切法为什么存在？因缘和合而生。你看这里谈的，
非常清楚。所以刚刚这里谈到一个很重要的概念，离欲就是离一切烦恼。三法印的呢，三法印的修行啊，到最后也是希望我们能够透过三法印佛的稀有之法，能让我们对法的这个修行的事实，跟他的整个的修行的历程可以做一个结合。不会佛法是佛法，生活归生活，佛法是更被应用的。现在有些人说佛法归佛法，一门学问，我的修行依然执着，依然我行我素。那个佛法对我而言就不是应用之学。所以啊，以前啊，我们在读研究所的时候，那个教授在家人哦，哇，讲空啊，讲唯识啊，讲禅定啊，讲解脱啊，哇，那种精彩，讲得很精彩，很棒。哇，很多学生啊，都是出家人，都去听这个有名的名嘴教授在说法，精彩。有一天碰到了一位法师，这个法师哈、就举手发问了，教授啊，你讲的法好棒哦，但我不知道不知道能不能相信你呀、那我看看你有什么问题？说我想要相信你的法，你可不可以？配合我的要求一下，什么要求？你讲的那个禅定啊、解脱啦、无我啦，这么好，这么棒，我不知道你的功夫到哪里，我只要求你3天就好，跟我一起生活。那教授怎么样的生活？把头发剃掉，袈裟穿上，我几点起来，你就跟我一样就好。教授说下课。他就很白的、很清楚的跟大家讲，这一门课体外本望，跟我修行没关系。各位想一想，他只是告诉你学问，跟修行时间不相干，这不是佛陀所要求的。我们一定要了解这个状况。法的珍贵在于修行佛法是可以被应用的。事实，他这里谈的哦，事实跟价值是可以被结合的，它不是被分割的。所以那个教授都很清楚，哎呦，你莫为难我啦，3点钟伊嘛不懂，他很白讲，这是我的本我之理啦。我甲你讲佛法，你高兴起来讲，我甲你讲佛法，并不代表我就是要安尼修行啊，是把它当一门学问在研究。你看哦，《楞严经》讲的这多少年前佛就说了，白上座啊，比丘才贵啊。想一想，他不护持三宝，没有根啊。好，谈到这里就好。我们今天就谈到这里，下课啊。来，回下，下好久。愿你出功德，普及一切，破定众生，该用生度。